许多年前，一名葡萄牙水手曾以 Formosa 惊呼眼前的台湾，而 Formosa 正是拉丁文中美丽的意思。台湾究竟有多美？忙碌的你看到了吗？那是浪花与蓝天交织而成的海天一线，是伴着微风轻抚脸颊的油桐花，是花丛中若有似无婆娑漫舞的蝴蝶。 Formosa 不仅是我们身处的美，更存在于一举一动，一颦一笑之间。